欢迎来到卢叔讲经典，一句经典道尽人生，读懂变化，看清人生。今天我们一起来探讨一个让无数人心生向往的境界——四无之境。无忧、无虑、无病、无灾，这四个字几乎概括了所有人对美好生活的全部想象。没有烦恼缠身，没有焦虑困扰，身体安康，远离祸患。这听起来像是一个遥不可及的梦，一个只存在于童话里的结局。可细细想来，我们一生奔波劳碌，求的是什么？求的不就是这8个字背后的那份安宁吗？我们努力工作，是为了有朝一日能无忧无虑的生活。我们锻炼身体，是为了远离疾病，保持健康。我们小心翼翼，步步为营，是为了避开灾祸，平安度日。可奇怪的是，我们越是拼命追求这些却似乎离我们越远。我们赚了钱，却有了更多的焦虑。我们买了保险，却依然担心意外降临。我们保养身体，却还是逃不过生老病死的规律。难道这四无之境真的只是一个永远无法实现的奢望吗？古人对于这种理想的生命状态有过许多美好的描绘。陶渊明在《桃花源记》里写道：黄发垂髫，并怡然自乐。老人和孩子都活得快乐自在，没有烦恼，没有忧虑，那是他心中的人间净土。可桃花源终究只是个传说，我们依然要在红尘中摸爬滚打，面对各种不如意。佛家对于这种境界有更深刻的理解。佛陀在菩提树下觉悟时，说了一句震撼千古的话：奇哉，奇哉！一切众生皆具如来智慧德相，但因妄想执着不能证得。意思是，每一个生命本来都具备佛那样的智慧与圆满，本应是无忧无虑、无病无灾的。可为什么我们感受不到呢？因为我们被妄想和执着遮住了。这一句话给了我们一个极大的启示。四无之境不是我们要去外面寻找的一个地方，也不是要靠积累多少财富才能换来的状态。它本来就是我们内心的样子，只是被我们自己的妄想和执着遮蔽了。我们之所以忧、虑、病、灾不断，不是命运对我们不公，而是我们的心一直在跟自己过不去。那么，如何才能拂去这些尘埃，让本来的四无之境重新显现呢？先说第一个字，无忧。人为什么会有忧？因为在乎。在乎得失，在乎成败，在乎别人的眼光，在乎未来的不确定。我们在乎的东西越多，忧就越多。我们抓得越紧，心就越累。古人说，无欲则刚。一个人如果没有那么多欲望，没有那么多在乎，他就能刚强起来，不被外物所动摇。这里的无欲不是让你变成木头人，什么都不想要，而是让你看清那些你拼命在乎的东西，真的值得你付出那么多的忧愁吗？你忧心工作，怕被裁员，怕升不上去。可你想想，这份忧心能帮你保住工作吗？它只会消耗你的精力，让你在真正需要表现的时候反而发挥失常。你忧心孩子的未来，怕他考不上好学校，找不到好工作。可你想想，你的忧心能替他走完人生路吗？不能。它只会让你变成一个焦虑的父母，把这份焦虑也传染给孩子。佛家讲，过去心不可得，现在心不可得，未来心不可得。你为未来忧虑，可未来还没有来。你为过去懊悔，可过去已经走了。你为现在焦虑，可这一念也正在流逝。你把心放在这些抓不住的东西上，怎么能不忧呢？真正的无忧，不是没有事情发生，而是事情发生了，你的心不被它牵着走。就像一面镜子，人来照人，物来照物，人走了，镜子里什么都不留。我们的心也该如此，该做的事去做，该承担的去承担，做完就放下，不留在心里反复咀嚼。菜根谭里有一句话说得极好：风来疏竹，风过而竹不留声；雁渡寒潭，雁去而潭不留影。风来了，
竹子自然会响。风过了，竹子就不再响。大雁飞过，潭水自然会映出影子。大雁飞走了，潭水就不再留影。事情来的时候，我们如实应对；事情过去了，就让心恢复平静。能做到这一步，忧从何来？再来说第二个字，无虑。虑和忧很接近，但更偏向于思虑过度，想得太多，翻来覆去，停不下来。很多人的痛苦，不是来自事情本身，而是来自对事情的反复思量。同样一件事，想开了，云淡风轻；想不开，天塌地陷。古人说，思伤脾，思虑过度，不仅伤神，还伤身。可为什么我们停不下来呢？因为我们的心有一个习惯，叫攀缘。他总是要去抓一个东西，不是抓过去，就是抓未来，就是不肯安安静静地待在当下。佛家把这种状态叫做妄念。妄念不是真的念头，是假的，是虚幻的，可我们却把它当真了。一个念头起来，我们跟着它跑，跑到天涯海角，累得半死，才发现那只是一场梦。可下一次我们还是跟着跑。想要无虑，就要学会止住那颗到处攀缘的心，把它拉回到当下。禅宗有一个很简单的法门，叫做照顾话头。当你发现自己又开始胡思乱想的时候，就轻轻地问自己一句，在想什么？这一问，就把你的心从妄想中拉了回来。久而久之，妄念自然就少了。金刚经里说，应无所住而生其心。心不要住在任何东西上，不要住在过去的事上，不要住在未来的担忧上，不要住在别人的评价上。心无所住，它自然就清净了。心清净了，那些无谓的思虑自然就停歇了。真正的无虑，不是什么都不想，而是该想的时候想，不该想的时候不想。想事情的时候专心致志，不想的时候心里空空荡荡，没有任何牵挂。这种状态才是自在的。第三个字，无病。这是所有人都关心的话题。谁不想身体健康，无病无痛呢？可现实是，现代人各种各样的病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年轻化。我们花大把的钱保养身体，吃各种补品，可身体却越来越差。问题出在哪里？古人讲，病从口入，祸从口出。这句话只说对了一半。更深层的原因是病由心生。很多病不是吃出来的，是想出来的，是气出来的，是压出来的。长期的情绪压抑，长期的焦虑紧张，长期的怨气不散，都会在身体里留下痕迹，最后变成实实在在的病。中医里讲，怒伤肝，喜伤心，思伤脾，忧伤肺，恐伤肾。情绪和五脏是直接对应的。一个人的脾气大，容易伤肝；一个人思虑重，容易伤脾；一个人长期恐惧，容易伤肾。所以想要无病，不仅要管住嘴，还要管住心。佛家对于身心的关系有更深刻的洞察。佛经里说，一切法从心想生。我们的身体也是心念的产物。一个长期心怀怨气的人，他的身体就像一片被毒气熏染的土地，怎么可能长出健康的庄稼呢？一个长期心怀慈悲的人，他的身体就像被阳光雨露滋润的花园，自然充满生机。想要无病，最根本的是养心。养一颗平和的心，养一颗慈悲的心，养一颗不被外境所转的心。心平了，气就顺了；气顺了，血就通了；血通了，病就少了。古人在这方面有很多智慧。苏东坡晚年被贬到海南，环境恶劣，身体也不好。可他写了一首诗，日啖荔枝300颗，不辞常作岭南人。心态这么好，身体自然也就好了。他懂得境由心造，病也由心造。心如果不被环境打倒，身体也就不会轻易倒下。当然，无病不是说不生病，生老病死是自然规律，谁也逃不掉。真正的无病是指不被病所困。
身体可以病，但心不病；身体可以痛，但心不痛。这才是更高层次的无病。最后说第4个字，无灾。灾是天灾，是人祸，是那些突如其来的让我们措手不及的祸患。我们总想避开灾祸，可灾祸似乎总是防不胜防。今天躲过了这个，明天又来了那个。到底有没有办法能让我们远离灾祸呢？古人对于避灾有非常深刻的见解。易经里讲，积善之家必有余庆，积不善之家必有余殃。一个人能不能避灾，不看你有没有买保险，不看你有没有请风水先生，而看你平时积了多少善，种了多少因。这不是迷信，而是一种非常朴素的因果法则。你待人宽厚，别人就愿意帮你；你做事靠谱，机会就愿意找你；你心存善念，天地间那股祥和的气就愿意靠近你。反之，你处处算计别人，总有人会来算计你；你做事不留余地，总有人会让你没有退路；你心存恶念，那些恶的能量迟早会反噬到你自己身上。佛家更是把因果的道理讲得透彻明白。假使经百劫，所作业不亡，因缘会遇时，果报还自受。你种下的每一个因，无论过了多久，只要条件成熟，就一定会结果。想要避开灾祸，最好的办法就是不去种那些会带来灾祸的因。不种恶因，自然不结恶果。真正的无灾，不是运气好，而是福德厚。这份福德来自你的每一个善念，每一句善言，每一个善行。它像一层无形的保护罩，帮你挡掉那些不该来的灾祸。即使有些灾祸是命中注定的，因为你的福德，它也会重罪轻报，大事化小。古人有一句话，道尽了避灾的真谛：但行好事，莫问前程。只管去做对的事，去做善的事，不用去问结果如何，不用去算能得多少回报。你只管种因，果报自然会来，那些灾祸自然就会离你越来越远。讲到这里，我们再回头看看这四无之境：无忧、无虑、无病、无灾。它们看似是4种不同的状态，其实背后贯穿着同一个道理：心若安，一切皆安；心若乱，一切皆乱。我们总以为要等到所有条件都具备了，才能无忧无虑；要等到把所有病都治好了，才能无病；要等到把所有灾都避开了，才能无灾。可我们忘了，那个等到的那一天永远不会来。因为只要我们的心还在向外攀援，还在抓取，还在执着，就永远会有新的忧、新的虑、新的病、新的灾。真正的四无之境，不是外境上的四无，而是心境上的四无。外境上，忧患总会有的，病痛总会有的，灾难也总会有的，但你的心不被他们所转。忧来了，你看着它，不跟着它走；虑来了，你觉察它，不陷入其中；病来了，你接受它，不抗拒它；灾来了，你面对它，不逃避它。你的心像一座巍峨的高山，风吹不动，雨打不动。外境的风云变幻，在你眼里不过是过眼云烟。这才是真正的四无之境。它不在远方，就在你的心头。它不需要你去追求，只需要你去发现。最后，我想用一首禅诗作为今天的结尾。宋代吴门会开禅师的这首诗大家都熟悉，但每一次读都有新的感悟。春有百花，秋有月，夏有凉风，冬有雪。若无闲事挂心头，便是人间好时节。什么是闲事？就是那些让你忧的、虑的、病的、灾的事。当你把这些闲事从心头清空了，那么每一天每一刻，不管外面是风是雨，是晴是阴，对你来说都是好时节，都是四无之境。如果你在追求这四无之境的路上有过任何体会或感悟，欢迎在评论区分享。留言一句若无闲事挂心头，给自己一份提醒，也给更多人一份清凉。如果这一集对你有所提醒，欢迎订阅卢叔讲经典，
并开启小铃铛，让经典的话在你需要的时候再次出现。用经典照见人心，用时间验证智慧。我们下节课再见。